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罗旺哲。来看到的是哦，普京跟习近平现在互相拥抱，哇，这个图其实坦白讲看起来还蛮可爱的。这张图片刚我们也有讨论一下，其实大家看画面也知道，这个习近平啊突然张开双手来拥抱普京，那普京呢站在原地，哎，愣了一下，后来还是上演彼此的拥抱情况。那这个拥抱代表什么意思呢？现在啊，《纽约时报》就分析了说，过去习近平跟普京啊会面超过了40次，但是啊，习近平从来没有拥抱过普京，这次拥抱呢？恐怕要形塑本世纪全球两个阵营对抗的基调。那现在呢，中俄联合发出了声明，超过130次的合作，还包括了5个亮点哦。哪5个亮点？大家现在一一来解析哦。因为我们正知道，这次的10,000字的声明当中，光合作两个字就出现了130次。那现在5个亮点是哪2个亮点呢？现在就有这个微信的公众号牛弹琴，他又分析了说，包括了这个图们江出口海的问题，还有共同开发所谓的黑瞎子岛，另外呢还有一起打通所谓的北极航道，明年隆重纪念二战胜利等等，也要重申核战打不赢也打不得。另一个部分来看到的是哦，这个德国媒体也分析哦，说习近平全力支持普京来结束美国时代，主要内容是说啊，北京希望战争持续下去，只是口头上提出解决方法，那其的目标呢是让美国跟其他的盟友忙碌不停，以便自己能够动员军队，北京随时可能在西太平洋发动重大的战争，做好准备。另一个部分呢，普京也谈到了所谓的美元政策的部分哦，他说啊，他们居然在自己骑着树根的那根树枝，蠢得可怕。怎么说？他说，美国将美元作为外交政策上的斗争工具，是美国政治领导阶层中最严重的战略失误之一。另一个部分在看到的是中俄现在太空战力急升哦，美国现在也要推出啦，要推什么新星战计划？《纽约时报》报道说，五角大厦确信中俄在太空作战哦取得了快速发展，那对美国的地面部队啊，还有其他的军事资产，以及地球轨道上的美国卫星的威胁越来越大。那为此呢，美国的国防部正在提出所谓的新星战计划，来取得新一代的陆基和太空基工具，来保护所谓的被攻击的卫星网络。那必要的时候呢，可以扰乱或瘫痪整个轨道的上的敌方太空船。再来看到的是，中法俄乌到底在玩什么把戏呢？因为现在马克宏好像这个动作让他觉得看得有点不太明确，因为法国要邀请俄罗斯来参加所谓的诺曼底登陆纪念活动，传出白宫为此不悦，到底怎么回事？主要是诺曼底的这个登陆纪念活动主办单位突然宣布向俄罗斯发出邀请，让西方各国措手不及哦。两位美国的政府官员表示哦，白宫对法国这样的举动并不高兴。那英国的政府官员是说，不止诺曼底登陆纪念活动邀请，五月招待习近平以及派这个代表参加普京的就职典礼，法国的行动都让人不安。那现在看到乌克兰的部分了，乌克兰总统的泽伦斯基他拒绝马克宏的奥运休战提议，他说他不相信马克宏，他说啊，谁能够保证俄国不会利用这段时间将军队带到他们的领土上？所以他反对任何落入敌人手中的休战协议。那他现在找谁搬救兵呢？他是不是找中国来搬救兵呢？泽伦斯基啊呼吁加入和平谈话，说中国对俄罗斯其实是有影响力了。他说把这个中国拉进谈判是最重要的，因为他们对俄罗斯是有影响力。那再来看到的是，看中国幽灵跟法国的新克里多尼亚群岛的暴动到底会不会有互相牵连的一些观念呢？现在就报道说，这次的暴动呢，是因为选举改革招致独立党人士不满，引爆了中国阴影呢，也在舆论上持续关注。他甚至呢，法国的参议员呢，他就说，他说有一种看不见的干预是最可怕的，这个呢，就是来自中国的危险。中国呢，就是看着所谓的新克里多尼亚群岛呢，落入他们的手中。他说啊，这个发生暴动之后，法国当局竟然禁止当地民众使用所谓的海外抖音版，发生这样的情况。话过来，先请教一下介大使，介大使怎么看这个习近平跟普京这样的拥抱，是不是双方有达成某方面的一些默契跟一些情况的情形？对，我觉得现在中国大陆跟俄罗斯的关系，就跟很多西方的这些专家的分析啊，是美国的因素促成啊，是这个大陆跟俄罗斯啊越走越近，哎。那这个过去看起来就是说还没有走得这么近啊，或者越走越近呢，当然因素还是美国，是因为美国啊
对俄罗斯来讲啊，借俄乌战争、一口咬住俄罗斯啊，这个啊毫无松口的可能，而且是越咬越紧啊，越咬越重。那前一阵子你看，就是说俄罗斯开辟第二战场打哈尔科夫，是在这个新的战线以后啊，你看美国立刻啊给了$4亿，然后呢，这个布林肯又亲自跑到这个基辅去，然后呢又追加$20亿，这个军援什么原因呢？就是怕这个乌克兰撑不住啊。是，那俄罗斯心里非常清楚，其实当时啊战争一开始的时候啊。当时俄罗斯是重军直插这个基辅，把基辅团团围住。那后来俄罗斯后来撤兵了啊，把撤从基辅的周边啊，把他重军撤回以后啊，其实俄罗斯讲当时讲好的，也就是说我撤回以后，双方就开始谈判，那么把一些历史问因素啊，把它厘清。是谁不愿意让俄罗斯跟乌克兰停火呢？就是美国啊，那所以美国一直就等于借着这个乌克兰战争狠狠的咬住俄罗斯以后呢，这个就不愿意松口，是，而且是不愿意让俄罗斯啊从这个整个战争的泥淖中哈，这个哈能够脱身。美国不愿意停战呢，美国非常不愿意停战，所以俄罗斯的话，即使想要跟美国啊不要进行这样针锋相对的这样子对抗。也没有机会啊，是因为美国基本上就是把俄罗斯说穿了，就是往死里打嘛。对，你碰到人家往死里打，人家就要突围，是，那就要找朋友。所以俄罗斯对中国的这个依赖哈，不管是物质上、心理上啊，可以说是越来越重。所以普丁一上任以后啊，他这个新的一上，第一个出发就是去哪里？就去中国大陆。那在这个俄罗斯自己政府的评论就是说，普丁借着去就是说上任以后第一个选择的啊外访的国家就中国啊，就是要凸显俄罗斯把中国视为啊俄罗斯重要这个好外交战略的盟邦的重要性，重要伙伴，重要伙伴。那所以这个很清楚。那对中国大陆来讲的话，虽然啊去年的时候啊这个习近平跟拜登有见过面，是，哎，见了面以后，好像双方关系啊有这个哈止跌企稳啊，然后呢回温的形象。可是呢，最近中国大陆不管见到布林肯还是哈这个王毅跟布林肯讲的时候，他说你们怎么老是说一套做一套啊？对，讲得好好的，对不对？结果呢，你的行动通通没有变。是，过去是什么台海、东海，把它搞得很紧张。现在把菲律宾也推到前线，推到南海，不断的跟美国进行，跟菲律宾进行什么有史以来最大的美菲的军事联演，肩并肩出动兵力，总共加起来14000啊，死向空前。这是干嘛？对，不是要把中跟这个拜登不是跟习近平说两边关系要能够止跌企稳吗？结果这个做法上好像正好背道而驰。另外，中国大陆、美国前一阵子，拜登总统又宣布追加对中国的关税，对不对？对这个哈，这个汽车、电动车100%，电池100%，然后呢，这个芯片50%，然后还有什么口罩啊，什么全部都给你加中关税。所以这个对中国大陆来讲的话，美国是敌是友，现在已经是清楚了。要跟美国全面的进行怎么样对抗的话，他需要海外的盟友啊，那俄罗斯跟中国的关系是高度互补，中国需要市场，俄罗斯有市场；中国需要原物料，需要农产品，俄罗斯有。是，那么在军事上的话，两边都是核武大国，两个核武大国在一起的话，请问一下，美国还有什么没有什么戏好唱？对，所以我觉得就是说，眼前来看的话，我觉得中国大陆正在为了哈，就是说台海未来可能的冲突哈，在做各方面的准备，除了自己军事上准备的话，外交上准备就是俄罗斯。是，那么军还有这个整个战略上准备也是俄罗斯。所以你这次看这个普丁啊到中国大陆哈，受到高度的这个欢迎跟接待啊，这是背后有很深刻的原因的存在的。是，好，请教建造。美国要推动新的新战计划啊，它其实应该先爬梳一下历史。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1991年，苏联为什么解体？其实是更早以前，美国就是
提出了新战计划。是，那当然当时的俄罗斯，就当时的苏俄叫与之竞争，可是俄罗斯并没有他的经济的实力以及他的军工复合体，所以俄罗斯的那个时候苏联的经济跟不上，这个是他瓦解其中的一个原因。那现在美国你连这个各种的卫星啊什么你都要马斯克来帮你打，代表了你政府预算够吗？其实你是不够的。那而且呢，之前我们看到非常多的新闻内容啊，也就是说现在中国大陆的神龙无人机啊，就是在亚轨道上面运行的这个神龙无人机，它可以释放出来六个微卫星一样的环绕，而且通过北美上空的时候，美国自己承认它还有接收到很强烈的电波，然后也就代表着你美国已经不行了，是中国迎头赶上。那你说，那我再拿出一点证据来讲好了，这个是法国的媒体啊所提出来的，也就是美军现在正在，对不起啊，北京现在正在建构这个太空的情报的所谓的珍珠链啊，那其实涵盖了整个印太区域。怎么说呢？如果我们来看这张图的话，我们就会看到现在大家一直在讲菲律宾，可是菲律宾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我随便一个动作一个 moment 呢、结果就被中国海警或者是解放军发现，因为它在空中是有遥感41这一颗卫星的，这一颗卫星难怪逃不过法眼，对，它逃不过法眼的。然后这一颗卫星呢，我们这边看到它这里的主镜组成是这么大的，四到五公尺的一个界面，而且中方还自己研究了这样一个遮罩，可以是它在空中的位置以及当时的太阳位置，然后来遮蔽太阳以及遮蔽月亮的反射，那让它的镜面可以看得最清楚啊。那我们大家看，这好像没什么啊，这个镜面五公尺好像没什么，这个镜面的大小正好就是美国 KH-11 的这个间谍卫星的大小。这个卫星的大小到底可以看到什么？也就是我们现在坐在门口打开，无论是中国时报、联合报或者自由时报，在太空中的卫星可以清楚的看到你看的是哪一份报纸，连字都看得到。对，它可以辨解析出来。所以你不要以为你只是搞了一个螃蟹船就没问题了。中国不会发现啊。另外啊，我们现在看啊，有关于这个哈尔科夫啊，哈尔科夫已经，我们看到它已经从原来大家认为这是俄罗斯可能的占领的区域，但是现在整个都已经是这个俄罗斯已经承认说他一直接近哈尔科夫，而且甚至西方有一个传说啊，说什么就是这个泽伦斯基在哪照相、他在死亡自拍，2022年6月在扎波罗热拍，2022年7月失守，那其他的大家可以看着办。可是呢，我们看到2024年5月15号，就前几天他在哈尔科夫拍了，所以哈尔科夫沦陷就在眼前。是，好，请教斌哥。我一直在讲中俄的合作其实都是被美国逼出来的，那这个两个国家其实本来一直内部都有彼此对对方都有一些矛盾，但是美国现在是逼着这两个国家把彼此的矛盾尽量减少，然后能够进行更多的紧密的结合。那我不知道美国这种战略到底是哪个250想出来，因为这个绝对是对美国造成一个非常重大的麻烦。是，因为中俄一旦结合，美国力量就没有办法压制住他们，所以我一直觉得这是美国本世纪最大的战略失误。那可是事实已经造成了。那美国照理来说，他应该要想办法去化解，让中俄之间不要合作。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美国一直好像在促成他们两个合作，这是非常奇怪。那现在你也可以看到法国的整个状态是一直在摇摆不定。对，你看，普丁的就职典礼他派人去参加了，然后现在呢又居然要邀请他参加诺曼底登陆纪念，
那这个对美国来讲当然不是个好消息，是表示法国显然想要走自己的路，他甚至可能私下去跟俄罗斯和解啊，或者做一些其他的东西。那包括泽连斯基也不太信任他了，觉得说哦，这个你这个法国这种举棋不定，会不会把我出卖？可是我觉得很有趣的就是，其实法国是直接援助乌克兰的国家之一哦。对。那结果泽连斯基对法国充满了不信任，被拒绝。对啊，我觉得这个也蛮奇怪。然后他一直期望中国大陆来帮忙，能够来帮忙，这个是非常诡异的一件事情。实力原则嘛，对不对？对，我觉得这个很诡异哦。那问题是，现在泽连斯基认为他还有多少筹码可以去运用？我觉得泽连斯基自己要去想清楚。现在这场战争持续打下去，对乌克兰真的是好事吗？那至于在这个新克里多尼亚这个地方哦，他们现在说哇，这个暴动背后有中国大陆的影子。对，然后讲了一大堆说，因为如果中国大陆能够控制这个地方的话，等于他就大幅拉近他在南太平洋的这个势力，然后呢，距离澳洲也非常近，然后可以掌握战略要地。我觉得这都他们自己在幻想，为什么？因为真正这边暴动的原因是什么？是因为法国人自己要去修改当地的投票制度，是让那一些在这边只要居住十年以上的人都有投票权，这样会大大影响当地原住民的政治权益啊，这才是造成暴动的主因啊。你如果这么担心中国大陆会影响这个地方，那你就不要去改动这个投票制度就好了，是，那就暴动自然就平息了。还要进海外抖音版，是啊，所以我真的觉得自己做了乱七八糟的事情，然后不要什么事情都怪在别人的阴谋身上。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讨论。